白袍小狐狸。从前，在森林深处，住着一只身穿白袍的小狐狸。森林里的其他动物都称它为白袍小狐狸。小狐狸和其他狐狸不一样，它不喜欢打猎，相反，它喜欢花时间打坐和练习武术。小狐狸出生在一个以捕猎著称的狐狸家庭，他的父母是自豪的猎人，每天为全家带回食物。然而，小狐狸从来没有兴趣打猎，他觉得这很残忍，也没有必要。相反，他大部分时间都在森林里打坐和练习武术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小狐狸的武功越来越高，他现在可以表现出惊人的力量和敏捷性。森林里的其他动物都对他的技能感到惊奇，经常请他教他们。小狐狸乐于分享他的知识，很快就成了森林里受人尊敬的老师。一天，小狐狸在打坐时，听到附近的河边传来一声巨响，他赶紧跑到河边，看到一只小鹿掉进了水里，正在挣扎着漂浮住。小狐狸没有犹豫，跳进河里去救小鹿。他用武功逆流而上，游到小鹿身边，然后他背住小鹿游回岸边。小狐狸照顾小鹿，确保它安然无恙。森林里的其他动物都对它的勇敢和善良感到惊奇，他们一直以为小狐狸是因为不喜欢打猎才柔弱的，现在才知道它其实强得不一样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这只小狐狸成了众所周知的森林保护者。每当有危险或有人需要帮助时，小狐狸总是在那里伸出援助之手，它已经成为森林动物眼中的英雄。一天，小狐狸在打坐时，感到腹部一阵剧痛，它意识到自己的胎盘破裂了，它非常痛苦。森林里的其他动物聚集在它身边，竭尽所能帮助它。他们知道小狐狸一直都在他们身边，现在轮到他们在他身边了。小狐狸被带到附近的一个山洞里，在那里生下了三只漂亮的幼崽，森林里的动物帮他照顾他的幼崽。小狐狸很感激他们的好意，他知道自己找到了人生真正的使命，保护和关心他人。从那天起，小狐狸继续自豪地穿着他的白袍，他知道这是他坚强、勇敢和善良的象征。他已成为森林中的传奇，他的遗产将永垂不朽。小狐狸的幼崽长大了，坚强又善良，就像他们的妈妈一样。他们也学习武术，成为森林的守护者。小狐狸为他的幼崽感到骄傲，并且知道森林掌握在好人手中。岁月流逝，小狐狸老了，他知道他在森林里的日子快要结束了。不过，他并不害怕，他过着漫长而充实的生活。他知道他的遗产将永远流传下去，森林里的其他动物永远记得他是穿白袍的小狐狸，是森林的守护者，是真正的英雄。在他生命的最后一天，小狐狸召集了森林里所有的动物，并给了他们临别感言。他告诉他们要始终互相照顾，不惜一切代价保护森林。然后他在家人和朋友的陪伴下安详离世。森林里的其他动物对小狐狸的离世感到悲痛，但他们知道他对他们的生活产生了深远的影响。他们以他的名义继续保护森林，并将他的教义传给下一代。多年后，一群人类来到了森林，他们对森林的美丽感到惊讶，并决定以它为家。然而，他们很快意识到森林不仅仅是一个居住的地方，还是许多动物的家园。人类随后决定与动物一起保护森林及其居民。
小狐狸的遗产圆满结束了。他的教诲曾激励动物保护森林，现在他的精神激励人类也这样做。森林和他的居民和睦相处，小狐狸的记忆永远活在每个认识他的人的心中。